雞母珍珠佗位揣？細漢的時，阿爸的溫仔花一在金城，雞母珍珠滿世界，紅摃摃，烏滲滲，一粒一粒的雞母珍珠，陪伴我度過無煩無惱，毋知天地外重的囡仔時代。大漢了，阿爸的溫仔重話啊，草地變市內啊，故鄉的兄弟姊妹四散，台灣建國母語消失的問題，煩惱煞愈來愈濟，失落雞母珍珠要佗位揣？阮只有甲希望交予上帝。